娜的身体状况已经严重影响到她的日常生活。每天早晨，她都会被剧烈的头痛惊醒，这不再是简单的小问题。家庭教师建议她去城市接受进一步的检查与治疗，然而她却依然选择坚守在乡间，面对着自己生活的重担。今天，2个平日里负责工作的师傅终于来到了她的家，正在帮助她铺设院子里的地面。连续几日的阴雨天终于过去，天空湛蓝，阳光明媚，仿佛所有的忧虑和疲惫都被这片晴空一扫而空。羊群依旧在羊圈里安静地待着，米娜还没有来得及去投喂它们草料。孩子们也都陆续起床，清晨的宁静与雨后的泥土气息弥漫在空气中，雨水带来的泥土铺满了院子，米娜不得不亲自清理。而此时帕里亚还在婴儿床上大哭，打破了这个清晨的平静。幸好哈米德早已熟练地掌握了照顾妹妹的技巧，他帮忙哄着帕里亚，让米娜得以腾出手来打扫卫生。随着小哈将帕里亚安抚好，他便去了羊圈，和哥哥萨米一起处理草料。这个时刻是他们的自由活动时间，工人们不久就会到来，而萨米和哈米德每天都要帮忙，逐渐成为米娜最得力的帮手。2兄弟虽然还小，但已经承担了许多家务，帮助妈妈减少了不少压力。在家里，米娜继续忙碌着准备早餐。孩子们没有吃饭，米娜决定亲自为他们制作一顿丰盛的早餐。她把鸡蛋敲碎，放入热锅中煎制，不到10几分钟，美味的早餐便做好了。早餐以鸡蛋为主，在山区，鸡蛋是家常便饭，而养鸡也成了当地生活的一部分。米娜不仅为孩子们准备了食物，还时常亲手给他们整理衣物。像今天，她耐心地为哈米德擦去手上的泥土，并整理了他乱糟糟的头发。然而，米娜知道，孩子们的成长速度太快了。哈米德已经不再是当初那个需要妈妈时刻照顾的小宝宝了，现在的他已经学会了不少生活技能，成为了米娜的得力小助手。而萨米则是个温顺懂事的孩子，虽然年龄小，但在妈妈的眼里，他已经是一个非常可靠的帮手。尽管米娜的身体状况让他感到疲惫，他依然每天坚持为家人做早餐，亲自照顾孩子们。他也意识到，未来他可能无法继续在这个农村中生活下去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米娜考虑将萨米送去城里上学，这无疑是他做出的最艰难决定之一。与此同时，米娜对于即将来临的变化有着深深的忧虑。随着她身体的逐渐虚弱和家庭建设的不断推进，她深知自己的角色不仅仅是母亲、妻子，更是整个家庭的支柱。在她的带领下，家人们一同打拼，一同面对困境，而她的辛劳与坚持，无疑是支撑起这个家庭的坚实后盾。这一天，尽管有很多工作要做，米娜依然保持着她的一贯温柔与耐心。她给新来的工人倒了茶，亲切地询问他们是否需要帮助。米娜清楚，自己所做的一切不仅仅是为了家庭的生计，更是为了给孩子们树立一个榜样。即使生活困顿，也要以坚韧与爱去面对一切。萨米和哈米德在家里协助工人搬土，虽然年龄小，但他们总是充满活力，能在劳作中找到乐趣。这个小小的农场对于他们来说，既是成长的课堂，也是理解责任与坚持的地方。每一铲泥土，每一片草料，都是他们为家付出的见证。米娜的身体状况依然是她心头的一块大石，但她选择了坚守，选择了继续为孩子们提供一个温暖的家。即使在艰难的环境中，她依然能感受到生活的温暖与希望。而这一切都离不开她不屈不挠的母爱与家人们的支持。小编在橱窗分享了些优质的生活用品，如果正好有你缺少的，那么可以支持一下小编，感谢家人们的支持。如果买到的商品不合心意，请及时退货，大家赚钱都不容易。